气喘我们知道它是一种慢性的气道的发炎反应。那临床上，一开始民众可能会有一些长期咳嗽，那有时候会合并胸闷，或是在呼吸的时候会有一些哮鸣音，做相关的一些检测，包含 X 光、肺功能，然后再配合整个病情，因为有些病人可能会合并一些过敏的体质、过敏的情况，所以这时候我们会整体的考量，来确定是不是有这样的一个诊断。在治疗上，其实我们大概会以吸入型的药物为主。那药物上，首先有时候会单用所谓的吸入型的类固醇，或者是考虑合并吸入型类固醇及乙二型的刺激剂吸入剂。很多的民众可能会觉得说，我今天完全没有症状，所以我就自己把药物可能从2次变成1次，那甚至从1天用，然后变成2天用，变成1个礼拜再用，甚至就自己把药停掉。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危险的动作，因为当你没有规则的好好控制气喘的状况，当有一个诱因，比如说一个急性感染，有可能是一个发炎、肺部感染，造成一个急性恶化，甚至严重到呼吸衰竭，其实这是有相当大的一个风险，因为病人需要接受到插管，那甚至需要进到加护病房做整体的一个照护。那我用吸入型的类固醇，是不是跟我口服的类固醇或是针剂类固醇一样，都会有一些副作用？比如常见的可能会造成病人会水肿、会月亮眼、会水牛肩或肥胖。那其实这边要跟大家说明的是，其实我们吸入型的类固醇，整天下来1天吸入的剂量，远低于1颗类固醇的一个剂量。在使用吸入型的类固醇之后，记得要漱口。那漱完口之后要吐掉，不要吞进去。那就可以减少一些像声音沙哑或者是口腔包含一些念珠菌、霉菌的一些感染。